大家好，这里是疯牛爱世界，古代唯一能以军礼下葬的女将，大唐盛世的一抹异色。假如回望自己的人生，不知道唐高祖李渊如何评价自己的儿女，确切的说是自己的四位嫡系子女，李建成、李世民、平阳公主、李元吉。这四个子女在辅佐自己晋阳起兵统一全国建立唐朝期间都发挥着重要的作用。在开始今天的节目之前，请大家点点订阅和小铃铛点赞，是对疯牛爱世界小编的最大支持，谢谢大家。李渊本有机会向世人炫耀自己的子女，然而随着次子李世民发动玄武门之变，诛杀李建成和李元吉之后，李渊经历了人生的至暗时刻。每当夜深人静时，李渊会不会想起自己的女儿平阳公主？会不会庆幸自己这一位军功卓著的爱女，因为早逝从而躲过了李世民的屠杀？同样忍受内心痛苦折磨的李世民，会不会也在每一个辗转难眠的深夜里，想起自己这位备受唐军崇拜的妹妹？会不会质问自己，假如平阳公主没有早逝，自己会不会向她举起屠刀？历史没有假如，但是不妨碍人们的想象，毕竟作为唐朝乃至古代历史中少见的女将军，平阳公主曾经率领七万大军驰骋疆场，在隋末乱世中替李唐平定关中，以女儿申开立幕府，与二哥李世民平起平坐，威震关中。她曾经在唐军中具有巨大的威望，也曾拥有不可小觑的军事实力。如果有她的存在，李世民还会冒险发动玄武门之变吗？为父征战的平阳公主。平阳公主是唐高祖李渊和结发妻子唐太穆皇后窦惠所生的第三个孩子，也是李渊和窦惠五个子女中李建成、李世民、平阳昭公主、李玄霸、李元吉唯一的女孩子。平阳公主的母亲窦惠出身高贵，其父为北周神武郡公窦乙，母亲是北周襄阳公主。窦惠聪慧刚毅，颇有才华。杨坚代北周称帝后，窦惠曾经伏案痛哭道：“恨我不为难，以救旧世之难。”其刚毅的性格可见一斑。平阳公主在性格上像极了自己的母亲，而且青出蓝而胜于蓝。隋末乱世时，李渊在晋阳起兵，参与争夺天下的战争，此时的平阳公主与自己的丈夫柴绍仍留在隋朝的首都长安，担心二人安全的李渊写信让他们离开长安，平阳公主却劝说丈夫先行去往晋阳，自己则留在了长安。她决定要帮助父亲在关中开辟根据地，她先回到户县（今陕西户县）的李氏庄园，女扮男装，自称李公子，将当地的产业变卖，赈济灾民，组建了自己的第一支军队，但是人数只有几百人。其后他又联络收编了长安地区其他几支反隋义军，三个月的时间便拥有了七万人的规模。而晋阳起兵的李渊此时所拥有的军队数量也不过三万人，面对着突然出现的这支反隋大军，当时担任隋朝关中征讨大使的名将屈突通率领军队数次攻打平阳公主，都被他率军击败，同时将自己的势力范围扩展到周边户县、周至、武功、使平等地，控制了关中大片区域。平阳公主令出必行，军纪严明，整支军队都对她言听计从，关中百姓将平阳公主称为李娘子，她所率领的这支军队则被称为娘子军、娘子关中娘子军。公元617年9月，李渊主力渡过黄河进入关中，直到此时李渊才知道自己的女儿已经替自己在关中地区占据了大片的土地，李渊欣喜不已，他即命二子李世民率军与平阳公主会合，联手攻打长安。平阳公主挑选了10000精兵与李世民会师，渭河北岸于同年11月9日攻克长安。11月13日，李渊遥尊困居扬州的隋炀帝为太上皇，拥立其孙代王杨佑为帝，改元义宁，是为隋恭帝。恭帝晋封李渊为唐王，拉丞相、尚书令，以李建成为唐王世子，李世民为京兆尹，改封秦国公，封李元吉为齐国公。李渊能如此快速控制关中，手握大义名分，平阳公主功劳甚大。公元618年3月，隋炀帝杨广被宇文化及杀死于扬州。5月，隋恭帝被迫禅位于李渊，李渊即皇帝位于长安，国号唐，建元武德，定都长安，是为唐高祖。唐朝建立初期，疆土只限于关中和河东一带，尚未完全统一全国。李渊派遣李建成、李世民、李元吉率领唐军对外征战，开始了统一全国的步伐。对于平阳公主，李渊也委以重任，他任命平阳公主为大将，准许其开府持节，独领一军，
主持李唐大本营山西的防务，配合李世民平定割据陇西的薛举和李轨的军事行动。平阳公主率领大军驻守于韦泽关及山西省平定县东北的绵山，防止其他割据势力对山西地区的进攻。在两年多的驻守期间，平阳公主为李世民的大军提供了稳定的后方基础，确保了李世民平定陇西的胜利。而韦泽关也因为平阳公主率数万娘子军驻守的原因，被朝廷改称为娘子关，是尊贵的公主，也是善战的将军。李渊对于自己的这个女儿十分满意，他将平阳公主和另外的三个儿子同样看待，每次赏赐的时候都会与其他公主分开，另外准备一份。在李渊看来，除了是个女儿身，平阳公主在其他方面完全不逊色于自己的儿子，因此对她格外恩宠。此时的李渊想来是自豪的，自己的女儿真的像极了他的母亲。悲伤总会与你在最幸福的时刻不期而遇。正当李渊沉浸在子女有为的喜悦中时，平阳公主却在623年2月猝然离世。史书并没有说明平阳公主离世的原因，但是多年的戎马生涯极有可能是她猝然谢世的主要原因。此时的唐朝还没有完成最终统一全国的军事行动，平阳公主的离世不仅让李渊失去了一个女儿，也让大唐失去了一位军事人才。痛失爱女的李渊悲痛不已，在平阳公主下葬之前，他颁布诏书加前后补余宝鼓吹大陆，徽状班建40人虎坟甲卒已从。李渊此举震惊朝堂，引来大臣的激烈反对，原因是因为平阳公主为女子，女子下葬时加前后补余宝鼓吹不符合礼法。朝臣言语中对平阳公主的轻视，让本就心中悲痛的李渊彻底爆发。李渊在朝堂之上怒斥朝臣鼓吹君越也，王者公主于丝竹举兵以一旗轻至筋骨，有克定之勋，周之文母业于时乱，公主公参所命，非常妇人之所匹也，何得无鼓吹？你们这些迂腐至极的凡夫俗子，哪里知道我女儿的功绩？我的女儿数年戎马领兵作战，每次都是亲临战场，身先士卒，擂鼓鸣金，她参谋军务，屡立战功，从古到今何尝有过这样的女子？鼓吹是军礼，平阳公主生前为我大唐将军，以军礼来葬公主，有何不可？面对着李渊的句句质问，朝臣皆是哑口无言。面对无言以对的朝臣，李渊又自觉地愤恨不已，自己的女儿为了大唐披荆斩棘，军功卓著，难道只因为她是女儿身，就能够抹去她的功绩，将她从大唐开国的历史中抹杀掉？李渊心绪难平，他决定不仅要以军礼下葬自己的女儿，还要给女儿加封谥号，以国家的名义给女儿的一生做出评价。不久之后，李渊再次下诏，令所司按事法明德有功曰昭，视公主为昭，史称平阳昭公主。生前一荣，死后一哀。平阳昭公主这位为大唐开疆拓土、戎马一生的巾帼英雄，成为古代历史上有记载的唯一一位以军礼下葬的皇室公主。她用自己的传奇人生标注了李唐时期包容万象、开放豁达的气质，成为那个璀璨盛世中一抹异色，格外醒目。好了，今天就和大家分享到这了，不知道大家有什么看法呢？感谢您的观看，我们下次再会。